我发现很多养宠家长在宠物咳嗽、打喷嚏、流鼻涕的时候，经常分不清这个抗生素、抗炎药还是抗病毒药还是激素药。那我今天就说一下这4种成分到底有什么区别，然后1分钟基本上能让你搞明白，下次你再给宠物用药的时候就能分得清。那先说抗生素，说白了，抗生素就是专门打细菌的药。你比如青霉素类的，就是阿莫西林、阿莫西林克莱酸钾，还有头孢类的，比如说头孢拉定、头孢氨边，还有就是福奎诺酮类的，像我们说左氧氟沙星、氧氟沙星，这些都是针对细菌的啊，病毒什么的它不管。那我们再说这个抗病毒的，顾名思义就是专门来针对病毒的，比如我们说的这种各种的干扰素，包括阿西洛韦啊、范西洛韦。那有人说怎么这么多种类呀？你就不用记那么多，你就记住，要是华盛顿有敌人，你不管是陆基、海基还是空基，咱这东风快递都能准时送达。他们就是对付这个病毒的不同的快递。最后说一下抗炎药，重点记好，它就是不管细菌也不管病毒，然后主要分2种，一个是载体类的，一个是非载体类的。非载体类的大家常用的就是美洛西康，那载体类的就一般都是激素药，地塞米松，还有一点就是带什么松的啊，基本上都是激素药。激素药的抗炎作用更强，但是长期用的话它是有副作用的。你比如说长期吃泼尼松龙类的这个小猫小狗，它可能会变得这个不爱动，然后免疫力下降，会影响胃口和肠胃，这些都是它的副作用。那有人问了，它又不管细菌又不管病毒，那留着还有啥用？那我就用一个常见的呼吸道问题跟大家举个例子，比如你家的猫或者狗，这个长时间的咳嗽，然后咽喉的黏膜发炎，这时候身体就会调动这个防御部队去抵抗，然后调动部队和对峙这个阶段就是我们说的发炎，那双方打红眼了这就叫炎症加重，这个咽喉就会红肿，有这个发热呀、疼痛的这个表现。通常它不爱进食了，因为就像咱似的，这嗓子疼就吞咽就会疼。而这个鼻涕啊、痰液啊，就是双方打仗死了这个士兵的这个尸体。所以我们平时说，哎呀高烧了，或者流鼻涕、打喷嚏，这个都是它的临床表现，不能判定它是什么问题。那如果是短期这个流鼻涕、打喷嚏，这个时候就不用抗炎的药。但是如果炎症拖久了，比如咳嗽1周了，然后喉咙发炎，然后化脓了，甚至这个影响吃喝了，这就相当于长期打仗，然后把城市的这种基础配套全给打废了。这时候呢，这个抗炎药这个协调员它就能上了。你比如说急性的炎症期，然后肺炎导致的严重咳嗽呼吸困难，你可以用重火力地塞米松直接上，就可以快速压制这个炎症，避免恶化。那如果是轻度的慢性炎症，比如老年犬的这个关节炎行动不便，你就可以用轻火力非载体的这个美洛西康，温和抗炎，然后副作用很少。说白了，抗炎药它不杀敌人，只负责劝架，就把损失降到最低，尽量不影响这个基础设施。但是如果是轻微的火力摩擦，一般也用不着它，因为载体类的抗炎药这个激素副作用还是很大，所以用药的话遵循医嘱。那我们平时经常能用到的就是阿莫西林克莱酸钾这个一般没有什么副作用。然后抗病毒的，比如说阿西洛韦这个也可以用。然后美洛西康平时用点都没关系。